做伙读圣经，今仔日7月6日，咱做伙读诗篇第7篇到第17篇。咱用的版本是现代台语译本。第7篇，上主，我的上帝啊，求你做我的避难所，保护我。求你解救我，脱离一切追赶我的人。若无，因为亲像狮拆离我，拆甲喙糊糊，嘛无人通救我。上主，我的上帝啊，我的手若有做毋对，有对朋友用歹报好，也是无缘无故抢夺着对我的人，我若有做这的代志，就出在对着入我，到掠着我，将我的性命踏伫涂骹，将我的尊严变做土粉。上主啊，求你起来，发出受气，站起来对付我对敌的大受气。求你为着我醒起来，照你的旨意审判。愿万民拢聚集伫你周围，愿你坐伫宝座伫你因。上主审判万民，上主啊，求你裁判，判我做义，定我无罪。求你互歹人袂阁做歹，互义人徛在，因为公义的上帝监察人的心肠。上帝是我的盾牌，伊拯救心正直的人。上帝是公义的审判官，伊逐日对不义的人发生气。人若毋反悔，伊会抹伊的刀，抽开伊的弓，准备好势。伊准备致命的武器，伊写的是火的箭。你看，歹人都无邪恶，怀孕毒害生出奸诈。伊乌屈，骨互伊侵，竟然跋落家己设的陷阱。伊的毒害会倒转到家己的头壳，伊的强暴会落伫家己的头壳顶。我要因为上主的公义感谢伊，我要称赞上主至高上帝的名。第8篇，上主，阮的主啊，你的威严普及全地，称赞你的声透到天顶，对囡仔甲婴仔的喙唱出来。你起造要塞，封闭敌人，要消灭对敌，消除冤仇。看到你亲手创造的天，你所安排的月亮星辰啊，人算什么？你遐尼关心；世间人算什么？你遐尼照顾。你予伊比天使小可较低，你使阳光尊贵做花冠，甲伊治。你指派伊管理你亲手创造的万物，你予伊有权柄支配一切，一切羊甲牛，山野的走兽，空中的飞鸟，海洋的鱼类甲活物。上主，阮的主啊，你的威严普及全地。第9篇，上主啊，我要专心感谢你，我要保养你一切奇妙的作为，我要因为你欢喜快乐。至高的上帝啊，我要称赞你的名，我会对着活长身彻底跋倒，拢伫你的面前灭亡。你有替我伸冤，替我辩护，你坐伫宝座，照公义审判。你责备列邦，互歹人灭亡。你永远撤销因的名，对着受毁灭，永远荒废。你毁坏因的城，无人搁会记得因。毋过，上主坐位做王到永远，伊已经安置伊的宝座要审判，伊要照公义审判世间，照正直
裁判万民。上主是受压迫的人的要塞，是因患难的时的避难所。捌你的命的人会倚靠你，因为上主你毋捌弃杀追求你的人。着称赞伫锡安最王的上主，将伊的作为报扬伫万民的中间，因为伊无袂记得困苦的人，为人伸冤的上帝会听因的哀求。上主啊，求你怜悯我，你有对死亡的门救我出来，求你检察怨恨我的人安怎地苦楚我，互我通讲起你一切通娱乐的代志。我要伫锡安的城门为着你的拯救欢呼。列邦跋落家己所掘的陷坑，因的骹甜伫因秘密场的罗网。上主已经显明家己施行审判，歹人互家己手的所做甜着，歹人拢会落淫妇。毋认上帝的列邦嘛会安尼，善食人一定袂永远互上帝袂记得，困苦的人的愿望一定袂永远无去。上主啊，求你起来，毋通互人较赢，求你互列邦伫你的面前受审判。上主啊，求你互因惊吓，互列邦知家己不过是为死的人拿定。第10篇。上主啊，你哪会徛远远？患难的时，你哪会密地毋插阮？歹人骄傲、疯狂，甲困苦的人入条条，就互因陷落家己所设的计谋。歹人夸口因心内的愚妄，贪心的人亵渎上主，藐视伊。歹人骄傲，心中无上帝，讲上主袂追究。歹人的所做事事顺利，上帝的审判因无看在眼内，所有的对敌因拢藐视。歹人心内讲，阮一定袂失败，世世代代袂拄着灾难。歹人满嘴咒骂、奸诈、恐吓，因的指恶毒、虚假，因伫庄内埋伏地长等，目睭直直地上无依我的人，因秘伫隐密的所在要杀害无辜的人，因埋伏伫隐密的所在，亲像狮秘伫陷里，长等要掠善食人，用网甲因网地拖去，因屈地长等，互无依我的人陷落因的沼涯。因心内讲，上帝袂记得，伊伊的面永远袂看见。上主啊，求你徛起来！上主啊，举起你的手，毋通袂记得善食人。歹人是安怎藐视上帝？心内讲伊袂追究。上主，你有看见恶毒、怨妒，你拢有地监察。你要用你的手报应，无依我的人将本身交代你，你伫有地帮赞孤儿。愿你拍断歹人的手骨，愿你彻底追究因的歹。上主最王，对永远到永远，列邦拢对伊的地消灭。上主啊，善食人的心愿你袂听，你要壮因的胆，压耳孔听因的祈求。你要替孤儿甲受压迫的人伸冤，互世间人无过恐吓因。第11篇。
上主是我的避难所，恁是安怎对我讲？你着亲像鸟飞去山内，看歹人究竟安因的钱伫经前，要暗中写心正直的人，地基放弃，义人要话当做什么？上帝伫伊的圣殿，上帝的宝座伫天里，伊的目睭在看，紧紧在监察世间人。上主考验义人、歹人甲爱强暴的人，伊厌恶。伊互跌倒的火炭降落伫歹人身上，用火焰、流风甲炎热的风做因忍受的报应。上主公义，伊爱公义，正直的人会见到伊的面。第12篇，上主啊，求你拯救，虔诚的人无去啦，世间忠信的人绝灭啦。人人对厝边讲白杀，因讲破窗的话，嘴讲一款，心想一款。求上主防捌破窗的喙唇，挂断讲大话的指。因讲，我要靠喙齿牵赢，喙唇是阮的，啥人会当甲阮控制？上主讲，为着困苦的人的枉屈，甲善食人的吐气，但我要起来，甲因安置伫因切切屏幕安全的所在。上主的话宣传，亲像阮伫土罪的火炉炼七遍。无路用的人，互世间人看重；歹人逐所在威风声势。上主啊，求你保护阮，庇佑阮，永远脱离这世代的人。第13篇，上主啊，你要搁伫我要偌久？到永远是无？你明越走，毋看我要偌久？我忍受苦痛，规个心忧伤，着到偌久？我的对着高升赢过我，着到偌久？上主，我的上帝啊，求你看顾我，引导我，互我的目睭紧紧，才免我困到死去，才免我会对着讲我卡赢伊，才免我的敌人伫我失败的时欢喜。毋过我倚靠你的慈爱，我的心因为你的拯救快乐。我要唱歌称赞上主，因为伊用丰盛的恩典对待我。第14篇，戆人心内讲无上帝，因拢腐败做可恶的代志，无甲一个做好。上主对天压落来看世间人，要看有明理、有追求上帝的人也无。因拢行袂路，平平变做有诶，无人做好，连一个拢无。因吞食我的子民，亲像伫食饭。因无求叫上主，做歹的人会大惊吓，因为上帝伫义的人的中间，善食人的计划令互因失败。毋过，上主是因的避难所，愿以色列的拯救对锡安出，愿上主带伊受溺的子民倒转来。迄时，以色列会欢喜。哪国会快乐？第15篇，上主啊，什么款人会当住伫你的幕边？
什么款人会当徛起伫你的圣山，就是行为正直、做事公义、对心底讲真实的人。伊无用喙舌中伤人，无陷害朋友，无四假造谣、诽谤厝边。伊的目睭藐视做歹的人，毋过尊重敬畏上主的人。伊咒詛虽然家己吃亏，嘛无改变。伊钱借人，毋是为着利息。伊无收贿赂，陷害无辜的人。做即款代志的人，会永远徛在。第16篇。上帝啊，求你保护我，因为你是我的避难所。我捌对上主讲，你是我的主，只有你是我幸福的源头。地上的圣徒实在真尊贵，甲因做伙是我上大的欢喜。去缀别个生命的人一定加添痛苦。我毋参与因的献祭，嘛毋敬拜因的神明。上主，你是我的产业，我的福杯，你固守我恩德的份额。你将真水的土地分予我，我得到的产业实在真好。我要称赞假是我的上主，免是我的心指点我。我不时感受上主的同在，伊伫我的正边，我袂动摇。所以我的心欢喜，我的神快乐，我的肉体安然自在，因为你袂甲我放杀伫阴府，嘛袂互你忠诚的子民落去深渊。你会指示我活命的道路，伫你面前我有满满的欢喜，伫你正边我有永远的快乐。第17篇。上主啊，求你听公道的诉求，留心听我的祈祷。我无用奸诈的嘴唇祈祷，求你按耳孔来听，求你用目睭看出是非，求你判我无罪。你有考验我的心，连迷视嘛监察我。你用火锻炼我，无找到什么歹。我立志，无互我的喙有过失。我遵趁你所讲的话，无亲像别人会行做。我谨慎无行强迫的人的路，我的脚一直行你的路，毋捌偏离。上帝啊，我求叫你，因为你会应我。求你按耳孔听我的祈祷，求你显出你奇妙不变的疼，用正手救倚靠你的人脱离因的对敌。求你保护我，亲像保护目睭人，也靠我伫你膝下。求你互我脱离抢劫我的歹人，脱离围困我要害我性命的对敌。因踢捌人民的心，因的喙讲骄傲自大的话，因对入我，现在围困我，因直直上要甲我摔倒伫涂骹，因亲像狮笑想要拆碎我，亲像狮埋伏伫长等。上主啊，求你起来对付我的对敌，互因屈服，用你的刀救我的性命脱离歹人。上主啊，求你用你的手救我脱离世间人，脱离伫现世享乐的世间人。你用你的财物长满因的腹肚，连因的囝儿嘛长甲饱饱，阁有剩通留互因的子孙。若是我会看见你的面，因为我的行为正直。我困醒的时，你的临在会互我满足。咱今仔日读的圣经节伫诗篇第7篇到第17篇。